撕逼条，撕逼条，你受不了了。好来，女生怎么就爱这一款？来换男生要反击了哈！弱不禁风小奶狗，他们爱到无法自拔，笑死人！讲到这个就一把火，你们女孩子气那些会 gay 掰的，这是男的才 gay 掰到我有点想吐。就是他们走那种是有点日韩系，头发必须要遮到一个眼睛只能看到一点点，然后喷很多发胶，然后头发撩起来，你还看到她化妆还画黑的眼线，然后感觉轮廓比较深邃，然后男不男女不女，然后见到女孩子讲话就是。啊、哦，姐姐怎么样？姐姐你是不是不舒服？姐姐你是不是、你今天看起来有点不开心？怎么了？姐你姐，其实就是有点像日本的那种牛，很温暖啊，对啊，牛郎那种，奇怪了，我就觉得。我看不下去，我觉得风格不一样，大家不常玩在一起没有关系，但好像很多女生都喜欢这样类型的男生，你根本看不清楚，不会，眼神一直在闪烁。兄弟们，这感觉流浪汉型的，但是他们我们哪里像流浪汉？我们哪里像流浪汉？那我问一下，那如果阿虎呢？这张脸，然后开始学韩星留那个刘海，这样你能接受吗？很神奇哦，那就没办法有刘海，就是可惜没有刘海。你看他戴帽子还故意装韩系啊，你整个人的穿着也是故意装韩系，只是你的硬体不允许。等一下，我们在讲不喜欢的男性，你们现在是在人身攻击的。你不喜欢我就不喜欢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我们想说我们是已婚男性，要尊重女性。我再三跟你们讲，阿虎没有丑，阿虎只是怪。大家都要做爸爸的人了，对啊，还是有人喜欢就好了，有啊有啊。但是我觉得这个爱比较就是女性化一点点，我觉得他们可能把她当姐妹，不一定会干嘛。我是不知道你们为什么喜欢男生很爱漂亮就算了，然后同时很自恋，然后那种很讨厌。因为我遇过一种男的，他就是那种偶像团体出身，对，所以一直以来都是把自己包装跟就是有点像韩星这样。偶像团体，我知道你要讲谁了。这样我就知道了，绿茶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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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太久了太久了太久了，太不行。干嘛？你怎么可以这样？你讲绿茶好像也蛮贴切。他也是韩星啊，有中一半。不是不是，然后就是他这个男的，就是他一直以来就是把自己当成是这个就韩星在就是在自处就对了。然后就有一次我去跟他们唱歌，然后这男的就拿起麦克风唱歌，旁边两个女生就很喜欢他嘛，就很可爱，对不对？然后就是两个女生坐在一人坐一边，然后男的就要开始唱歌嘛，然后就是两个女生想说，他唱歌，那我们两个就来聊天好了，然后两个就聊起来，然后男就砰摔麦克风，哇，就说我要唱歌，哎，你为什么不听我唱歌？你懂意思吧？就是这种男生很自恋，我不懂为什么你们喜欢这种自恋的男生。他这样很 man 啊，很 man 啊，这么爱生气好吗？他没有钱陪麦克风啊。对，我跟你讲，有没有钱陪是一回事，但是首先你刚才讲会打扮的男生自恋。当然，就像你们也喜欢会打扮的女生啊，对，女生也要打扮的漂漂亮亮。那我们当然看男生，也希望男生就是哇，很帅又干净，然后整个感觉很有礼貌，而且我发现爱漂亮的男生他一定很爱干净。哎，我碰过一个韩星的经纪人，男的哦，那补妆的次数比那个韩星还多，任何时刻啊，那弄弄啊，整张脸越涂越白，活像那个西游那个什么猪刚烈，这个有点太白了，猪光那么重，对不对？不是，而且我跟你讲，他们刚还要讲一个，他们说小奶狗啊，对，你知道为什么会有小奶狗这个词吗？就是因为他就是感觉说哇，好像你觉得哇好可爱，好想照顾他的那种男生，那就是养狗就好了，对啊，没有啊，但是养人。不是更有趣吗？而且重点是，那如果他没有办法保护你呢？那我跟你讲，我们要的是什么？情绪价值，他可以给你的是情绪。哎，我真受不了你们喜欢弟弟型的，我都快吐死了。哎，我跟你讲。那个弟弟哈，从我到我就只想骗你们的钱，最可恨的是骗你们的钱还不骗你们的身体了。哇，这是屈辱！你说小奶狗人家爱称赞你，对，很爱称赞人。真的，我之前像我认识几个，就是年纪稍微就是比我再低一点点，因为你知道，像那种年纪比你大的，他就是看你，他就也不会特别称赞你或干嘛的。对。但是你知道，小奶狗那弟弟他就可能看到你这样，因为他没有见过世面啊，我根本就喜欢。对，他就是最漂亮的。对，就是他看到见过世面的，他还不爱哎。就他是那种看到你今天脸肿，他可能是关心你，或者说我说啊，我今天脸好肿，说、不会啊，我觉得你今天这样很可爱，或者是你在跟他面对面吃东西的时候，就你知道，男生有时候年纪大，他可能就是坐在那边就是很无聊，但是小奶狗他就这样一直看着你，就什么事情他都觉得好新奇啊，看到你然后就觉得花痴啊，他该不会是在判断你是真奶还是假奶？心语有心
小心你的老公一直给他小啊，就很给他情绪。你在身上得到什么？而且年纪大，你会觉得剃牙都这样子用手工小奶狗不会耶。小奶狗怎么？小奶狗是怎么样？小奶狗他有牙线棒，小奶狗的包包都有牙线棒的。小奶狗的像。我跟你讲，他们真的会，他们真的会观察你。比如说，冒犯到那个面对面一起吃饭的时候，他会跟你说。姐，你是不是喜欢吃什么？是，那我下次买给你吃好了。对，你很贴心啊，对，很体贴啊。我们也会这样子啊，只是我们的讲话方式不一样而已啊。像比如说，你跟年纪大交往的时候，然后可能就是你要买给他，男生就会觉得说你今天特别打扮很漂亮嘛，然后他可能觉得你也很漂亮，但是他不会说什么，他不会讲。可是男生比你小的弟弟，他说。姐，你今天怎么那么漂亮啊？对，哇，你今天穿什么？我懂。哪一个人不喜欢这样子啊？谁不需要这样子？老男人会这样啊！我老婆上次跟我讲说，哎，她经过那个一摊那个五谷的鸡脚，她觉得好好吃哦。鸡脚冻。啊，我们那回答哦，真的吗？那你下次记得买给我吃。你就会讲说在哪里，我帮你买。弟弟就会说，姐姐你喜欢吃，嗯，看起来很好吃。那弟弟下次买来给你吃。对，没有他，如果是我老公的话，他会直接下那个交流道，直接回转就直接去买。你看，弟弟就是有服务的态度，贴心。这是真的。哇，我们输了。男生都喜欢这种，没有办法辨别。你看。男生喜欢假关心的八卦女哦，这是什么样子？对啊，有一种女生就是会在大家面前假关心你，但其实她是想要把你的秘密讲出去。因为我身边也有几个这样的朋友，然后她就说：“哎，拉拉，我发现你发了自由动态是全黑，然后一个哭脸，你怎么了？”那既然我会发自由，就是代表说，哎，我这件事情没有想要公开给朋友知道嘛。那因为你是我的自由，所以你也关心我，我就把这个秘密告诉你。然后没想到我跟他讲之后，结果我朋友就说：“哎，拉拉啦，拉拉又情伤了啦，你们赶快安慰他啦！”我真的看不下去，而且这个男的，哎，是你兄弟耶！我跟你讲，你要叫你兄弟出来跟拉拉道歉，不然我不跟你当朋友。就这样子情了我朋友，然后因为我也没有想要让这个男生公开出来，就他把我的秘密假关心，然后跟所有的人说，然后男生就看不懂，他就说：“啊，我朋友怎么那么坏？好，我要去跟我朋友讲。”我就说：“不要不要这样子把事情传出去。”搞得好像我很在意那男的，我更难堪。对，我也没有这样，我只是单纯想把这件事情跟我很好朋友说。对，但男生都看不懂，他就说：“怎么会？我觉得他很关心你，而且他还叫大家来关心你。”对呀，对呀，连服务生都来关心我，我就没有给服务生，没有，可是服务生知道啊。没有，如果你今天是真的是不想要，只想把这个故事放在里面，其实什么东西都什么事情都不要做，你没事泼个黑的干什么？对呀，你用手机坏掉，那是我的运动，就是想偷拍，想要别人关心嘛？对呀，这有道理。你就没有小奶狗，你这么凶干嘛？我们就想关心你，哎，就有一点讲出情话，你学着用小奶狗的方式来去安慰他，没有，姐姐，姐姐，姐姐，我跟你说，其实我觉得啊，我要同意那个姐姐哈，你那个朋友，女生朋友，坏坏，她其实真的只是想要帮你，只是她用错方法，因为她的个性比较大啦啦。好啦，你这样讲，她听不懂，去补妆啦。好呀，姐姐，我跟你讲，其实她真的想照顾你。没有没有，我并姐姐。你们面膜，我想敷一下。他的意思就是，有些女生，她就故意从你这边，哎，得到你的秘密之后，变成她跟男生的谈资。啊，对对对，对，就变成说，哎，我跟你讲，然后怎么样怎么样。对对对，我们也很喜欢女生来跟我们讲别的女生的秘密啊。对，好爱哦，别的女生的八卦。对对对对对，好奇怪，八卦她不懂。对啊。